正常人他在睡觉的时候，假设他没有呼吸道的狭窄，实际上睡觉是很安静的，几乎没有什么。所以正常人是不会有打呼。是的，打呼就是代表呼吸道有狭窄，有狭窄才会产生震动和发出声音。睡眠当中有一个特别的疾病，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症。大家如果有听过这个疾病，其实从字面上就会知道说，这个病就是在睡觉当中会有呼吸停止。那这种呼吸停止，其实它会引发一些缺氧。那所以很多人在睡觉的时候有这个问题，就是边睡边缺氧。而这种不自知的缺氧，可能会造成很多的一些合并症出来。其实我们的门诊病人都有很多比较特殊的一些经验会让我们觉得很遗憾。呼吸中止的这个情形很严重，他夜间缺氧，可是刚开始他可能对这个疾病认识不深，或者是刚开始他对待这个机器有心理上的排斥那后来一段时间没有治疗，等到过了1-2年之后，突然间他中风了，再回来，这段期间他很严重的呼吸中止，那其实诱发了他的中风的这个危险性。后来是因为呼吸中止其实缺氧除了造成脑部的这些功能啊、认知啊这些下降以外，它也会造成我们凝血功能比较上升，就是血液比较容易凝集，这些都会增加中风的风险。简单来讲常见的就是精神不振啊，白天浑浑噩噩，这些人很容易发生车祸，或者工作效率变差，学习这个成果变差。那身体缺氧之后，血管会硬化，这个会产生高血压，然后心脏缺氧之后会合并引发的一些像心律不整、心脏衰竭、心肌梗塞，其实它引起身体的非常多的毛病。这样听起来很恐怖哎，那有没有说是哪些人是高危险群啊？是啊，呼吸中止还是有它的潜在的这些高风险的族群第一个，肥胖是最重要的因素身体肥胖造成组织的这个脂肪的堆积，呼吸道狭窄。第二个，可能有一些下巴结构异常比如说小下巴症啊、下巴后缩啦，或者是像鼻中隔弯曲、鼻息肉、咽喉里面有一些舌头肥大症啊，或者是有一些像这个扁桃腺增生啊、悬雍垂过长等等这些结构性的异常。那另外在年纪增长之后可能造成肌肉的松弛，它有点类似老花眼这些身体的功能的退化。那还有些人是因为其他的疾病，像内分泌的甲状腺功能的异常这些也会造成呼吸中止。那有些遗传性的可能我们的颜面啊这些结构的这个发展有一些遗传性的这些脸型影响，所以东方人可能比西方人有更多的这些呼吸道的结构的异常的状况所以我还听过就是男生好像比女生更容易罹患是不是这样？对，哇，这个是很常见的，呼吸中止有男女不平等的这个情形我们过去的研究统计发现一般的男性发生呼吸中止的比率大概是女性的2倍以上。那为什么会这样子？其实女性先天上上帝创造女性是给女性一些保护我们女性的荷尔蒙在呼吸道的这个呼吸功能、呼吸肌肉的调节上面具有先天的优势，所以女性通常在生育年龄前，她的发生呼吸中止的比例比男性低很多。可是当女性到了这个停经期之后，那女性荷尔蒙开始下降，那女性发生呼吸中止的风险就会逐步快步的上升，就会赶上男性所以在停经后的女性的呼吸中止的风险就会跟男性几乎是一样，所以它还是有性别差异的。那我们在医学上面其实有一个标准的测量就是量颈围，在下巴的这个地方，我们用个布尺量一下，这个长短其实也跟我们的呼吸中止有关系。那一般来讲，40公分以上的人，大概都是代表说这个呼吸中止的风险是比较高的。这些检查口腔内的结构是呼吸中止一个评估的很重要的工具，不过这大部分都要请医生来观察了那我们检测的方法就是让病患嘴巴打开来，
那打到最开，然后看一下口腔里面舌头跟我们的这个悬雍垂它的结构的打开的程度。那同时我们也在这个时候会去看看它的扁桃腺的大小。扁桃腺这个稍微长大，或者我们就分成1、2、3、4级，那就是越来越大甚至2个扁桃腺到贴住了中间这样子，这个是最严重的扁桃腺肥大。那或者是我们的悬雍垂在上面，然后舌头在底下，那我们就看看这个中间的这个开口的这个程度。假设正常人他可能这个开口中间有一个缝隙，那就是很好。等到这个缝隙越来越狭窄，越狭窄，甚至说我们这个舌头跟悬雍垂有一定的重叠的程度，看不到咽喉的那个位置，那我们就知道它咽喉的这个呼吸道的狭窄程度比较严重。其实呼吸中止最常见的症状就是打呼。另外一个，我们自己可以观察自己是不是有一些像很嗜睡、很疲倦。这种疲倦感，我们用几个生活上常见的情境来看，比如说这个坐长途车坐的就会打瞌睡，看电视看的就会打瞌睡，下午吃饱饭后静静的在那边休息的时候就打瞌睡，或者是有时候喝杯小酒身体就会这个很疲惫啦，等等这些状况。假使你有这些状况，而且在这些状况是经常发生，那大概就是代表说你有一些疲倦、过度嗜睡状况。那这些人像有打呼，有这过度嗜睡，那可能就会有这个呼吸中止。那有些人晚上睡觉，刚提过了，可能是很容易入睡啦，或者是睡不安稳，甚至有些人会在睡觉的时候常常醒来，叫做夜尿。这个夜尿其实也是呼吸中止的常见的一些症状。体重是一个重要的因素了哈，所以我们常会讲过重的病人最根本的是减重但是减重怎么样减才有效？减重的时间要多久这个常常都是因人而异。所以从过去的研究来看，我们可以从 BMI 来参考那你 BMI 要降到正常范围，这当然是最理想。但是如果没有办法，至少你的过重体重减轻10% 左右。那呼吸中止可能会稍微改善，比较减轻，但是有些比较严重的病人，他可能还有其他的因素，比如说年纪老化，还有一些结构等等异常，他大概没有办法靠减重就完全去除掉。所以这个减重需要时间。那如果说很严重的病人，当然很难单靠这个减重来做治疗，那也许医师可以建议你再做其他的比较积极的治疗来解除你的呼吸中止。枕头啊，还是什么在鼻腔里面放东西，那些有用吗？有很多人研究这些特别的一些商品那在部分的医学研究上面，它有一定的效果但是这个效果通常只局限在特定状况，譬如说枕头。那枕头一般来讲是矫正我们睡眠的时候这个头跟下巴的姿势了譬如说有些人习惯高的枕头或者很低的枕头，实际上这个都不好。那我们希望枕头的最好的位置就是当你平躺的时候，你的头的这个摆位是水平的那这样子会让你下巴这个距离是最适中。那枕头太高，你的这个下巴可能会顶到下颚脖子这个地方，造成这个我们的这个咽喉部的组织被挤到呼吸道更狭窄。那如果枕头太低，我们这个下巴会被拉开，那嘴巴容易张开。嘴巴一张开，其实舌头就容易后倒，卡住呼吸道所以透过一些枕头的方式，那另外有些是侧睡枕有些人习惯是侧睡，那可以透过这个侧睡枕，让他在侧躺的时候减少这些舌头往后倒的这种情况。那个特别适应在一些叫做姿势相关性的呼吸中止那这个也就是说，有些呼吸中止是平躺的时候比较严重因为他舌头比较容易往后倒阻塞。当他侧躺的时候，舌头往后阻塞的这个严重度会下降，所以会改善。那对于那种病人，也许就可以使用这种侧睡枕。那现在其实还有一些人用一些特别的装置去贴在鼻子上比如说有一些支架把这个鼻翼撑开，让它鼻孔稍微撑大。那其实比较轻微的病人，这个可能会有点改善，或者是像有鼻息肉这些局部的结构的问题，透过撑开这些鼻道，那也许这个呼吸道畅通之后，
这个呼吸道的阻力下降，呼吸中止也会改善。所以枕头也好，或者是像这个鼻子的这些特别的装饰，还是要选择部分适当的病人，不是所有病人都适用。其实呼吸中止是一个很重要的睡眠的一个疾病它如果没有特别去注意到，会诱发很多的一些相关的合并症，精神不正啊，然后心血管的疾病啊，中风啊等等，甚至有些研究显示它跟一些癌症的发生也有关系所以它是一个非常重要的疾病，可是大家却不自觉第一个是睡着的时候自己不知道所以可以透过大家去观察自己的睡眠状况，那可以帮亲朋好友这个再注意一下看看，或家人去注意你的睡眠状况。那有这些的这个睡眠的障碍的问题，那其实现在台湾各地都有一些大的医院都有一些睡眠中心、睡眠这个门诊，你都可以去找这些医师先做一些咨询。那如果确定需要的，我们就有睡眠的这个检查。那睡眠检查其实很简单大家不用焦虑，那可以很正确的诊断呼吸中止的这个疾病。那如果有呼吸中止很严重的病人，或者本来就有一些心血管或者相关的合并症，那这些未来的这个健康的风险可能比较高的，那我们就会建议他做一些治疗，像我们刚提过的牙套的治疗、手术的治疗，或者是睡眠羊腰呼吸辅助器的治疗。那选择一个适合的治疗，好好把这个疾病解除掉，那其实健康的风险就能够下降，可以维持一个很好的健康生活的状态。